大家好，这里是北美华人暖通空调频道，我是 Summer。今天的视频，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去年冬天有一个客户，因为买方中介带客户看房时误将暖气炉开关当成灯开关给关掉了，结果一晚上就把水管和冷凝水泵冻坏了。我们在以前的视频中一再建议大家把暖气炉开关做好标记。但是每年都有用户因为没有对暖气炉电源开关做标记而导致冻坏水管和暖气炉的例子，有的直接把暖气炉的热交换器冻裂了而不得不更换新暖气炉的情况，也有还在质保但是因为使用不当而被拒绝质保的情况。无论怎样的结果都是大家不想看到的，所以大家还是做好标记，用胶带贴住开关，以免误操作。希望大家转发该视频给自己的朋友，让更多的华人减少不必要的损失吧。